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在新闻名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的题目是没有博士学位怎样办理 EB-1 Niw 绿卡。这个话题呢，我们在几年前曾经讨论过，最近呢有更多的人联系我们询问这方面的情况，我们根据当前的趋势、最近的案例等等，在这里更新给大家解释一下。那么我们新闻名律所呢为数千位的申请人取得了美国绿卡的批准，其中很多呢是 EB-1A 杰出人才或者 NIW 国家利益豁免等等啊，很多人呢他有理工科的博士学位，我们律所呢我自己和我们的一些同事也都有这样的博士学位、博士后科研经历等等。但是呢这个博士学位不是必须的，美国留学这个中国留学生呢也经历了这个不同的阶段，一开始的时候呢很多学生需要有全额奖学金才能够支持在美国的生活，然后也才容易取得签证但是后来呢从比如说新世纪开始吧，越来越多的人呢这个到美国留学呢并不需要这样的条件，因为他自己也可以支付学费，很多人当然也就希望呢更多的短平快的能够本科或者硕士毕业来工作。那这个博士呢主要是做研究，对吧？那么按道理来说呢读博士学位这个目的应当是出于对研究的热爱，对吧？不管是理工科、基础学科，还是工程，还是社会学、科学等等。实际上呢，当然这个没有理论那么美好，对吧？有一些人呢，读博士学位，他是为了一时解决出路问题，包括在美国的身份问题等等啊。但是呢，怎么说呢？那如果只为了这些原因而读博士呢，一般来说还是不值得的，对吧？因为你如果没有这样的强烈的动力，到后来可能也不容易读下去啊。我们也见到过有很多例子，有一些人读了5年6年最后也都放弃了的啊。那这样呢当然也不值得。当然如果你有这个兴趣、有这个能力、有这个条件，那当然读博士学位很好啊。不管在中国、在美国，我们的客户也有很多在中国取得了学位，或者其他国家欧洲等等地方取得学位，然后呢到美国来做博士后访问学者，这些都行。那么如果我没有博士学位，是不是就不好申请这个 NIW-EB-1 呢？不是这样的。我自己的例子呢，我在毕业以前申请国家利益豁免 NIW 绿卡，那个时候呢我没有博士学位也没有硕士学位，但是呢提交申请的时候呢强调了已经取得的一些科研成果啊等等啊。那么后来呢申请交上去又过了一段时间，在我毕业以后取得了批准，大概是这样的。那我们的客户我们新闻名律所的很多客户呢也有，就是说在这个只有硕士学位或者本科学位，当然有一些人是商业类啊、体育类、艺术类的，但是即使是学术类的人才，比如说我们有一位客户他是学医的本科那么美国呢这个医学呢他是研究生的学位，那所以呢他学医的本科的人呢可以到美国来做博士后或者是实验员，像这样的。他到美国以后呢因为是实验室的实验员，那人家别的人写的文章都有他的挂名发表，那所以后来呢积累了一些文章然后呢也就取得了 NIW 的批准那他也并没有硕士或者博士学位。更多的呢我们也有一些客户还有硕士学位，比如说计算机啊或者生物啊、化学呀、工程啊等等有一些论文和引用那么也可以尤其是 NIW 我们有很多这样的案例。那也有一些人呢，比如说他正在读博士快要毕业了，像这样呢他可以取得一些证明、一些信，来自导师、来自学校的教务处等等，表明他已经完成了所有的课程，将要取得博士学位。有的人呢准备毕业以后就去做金融工作或者是做保险等等，但是呢那他已经取得的或者将要取得的基础科学的学位仍然能够对他起到作用，那毕竟是花了这个功夫获得的成果，也可以用来帮助他拿到 EB-1 或者 NIW 的批准。我们也有一些客户是这样的，所以呢那也可以抓住这样的机会，然后呢在符合条件的时候及时提交申请。也有一些人比如说本来学的是基础科学，后来呢在毕业以后他去了一些 IT 公司啊或者是其他的热门的工作，那么他此前的研究成果也都可以用到。有的人说我中间已经有若干年没有发表论文了，是不是有问题啊？一般情况下也没有关系，我们有的客户已经10年没有
发表文章了，但是呢他做的是临床啊或者是工业界的工作，那么有一个解释，他以前的这个成果也可以应用。那有的人说是不是这样，我就可以随便任何人都可以申请了？那当然每一个人都可以申请，但是呢那你这个批准仍然不是那么容易的，原则上道理也有相近的地方，对吧？每一个人都可以申请，但是你要让这个申请真正起到作用，那还是要经过认真准备。尤其是最近呢，美国移民局提高了收费标准，包括正常的申请和加急的收费，都增加了，对吧？那如果你这个不在乎钱嘛，当然可以任何时候都申请，但是呢那相比之下，其实呢聘请律师啊等等这个费用并不是那么高，可以给你起到更多的助力。当然人各有志，这里呢我们就提到的是从我们角度的经验和观察。有一些人嘛，包括一些媒体为了流量以及个人呢为了各种原因，或者显示他这个见多识广啊等等，他这个都比较夸张，有一个语不惊人死不休的效果啊，你这个人你学的这个专业申请绿卡没戏啊，没有博士学位申请绿卡没有用，或者说这个人人都能申请，只要胆子大啊，你这个申请一定能批准。这些呢就像小马过河嘛，是吧？这个各有偏颇的地方，那个人呢还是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啊，兼听则明，然后呢像我们律所呢也可以给大家提供免费的评估。好，那我们这个视频呢讲到的是没有博士学位怎样办理EB-1 NIW 绿卡，有更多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